打呼打到差点离婚这件事有多夸张？为了解决打呼这件事情，我是真的有去看医生。过敏药真的没少过，最后发现是枕头的问题，也是这不只是抱枕，超多。那个时候是跟医生讨论，你鼻塞，你用嘴巴呼吸，你就一定会打呼。然后我就去帮你找这个嘛。我第一晚睡下去，你是真的没打呼啊？直接知道这个枕头不能睡。它是100%天丝的皮尔卡登止鼾枕，6岁的小朋友睡这个是直接深层睡，它很适合过敏会打呼的小朋友睡。而且它还可以整颗睡醒。那我也确定，就是说我买回来直接是解决困难。它值得开团。对，买1颗送1颗，会再送你天丝的枕头套，再送你一个在外面绝对买不到的这么大又这么厚的棉被洗衣袋，真是发现那是神器，你知道吗？要的赶快进去。